自拍眼睛就能测新冠。这项 AI 技术国内免费开放，三秒或诊断结果，用手机拍张眼部照片就能秒知是否感染新冠。这是复旦大学大数据学院人体感知实验室与国内外多家机构联合研发的，这样操作便捷，几乎未有成本，有助于降低居民出行风险且准确率高的创新研究，刚刚被2021国际展望大会生物医药与大健康论坛重要演讲收录，进入新冠肺炎眼部检测风险筛查免费测试内测版链接，页面会出现快速检测和高级检测两个选项。